好的哈，我们 Ctrl 键它可以控制你按出一个节点。那注意哦，它都有人伫遮找无，按 Ctrl 键啊跑不出来那个点，为什么？因为你这边眼睛把它关掉了，打勾勾要勾选有这条线，有这条白线之下才可以去调节啦。这几条线找无的，看你这时阵把勾勾撇掉。把勾勾拿掉就不会有这条线。那除了 Ctrl 键之外，键盘上有一个叫Shift键。Shift键它的作用是一样是压住不放。压住不放之下呢，我们在这边看到的这一条蓝线好了，我可以整个往上，就是规条线往上跟往下有什么差异？来看看。压住 Shift 键往上，伊的意思就是我规段的音乐，伊要安怎强化它的声音，还较大声的意思。所以你看哦，这边的话，港都粤语在这里我把它往下压。那因为牵涉到我这边是有下节点的，伊这个点比伊搁较安怎？对，较低，甚至来我甲为将做比较好啊啦，因为我是时间关系这边我把它分割这段来看卖啊，后壁遮嘛有啦遮嘛有，这段我甲切掉，好，没关系，上面是我有调高了，来看这一段音乐哦。有没有听到下雨的声音？下雨的声音，可是因为这两者音乐它会互相干扰啦，互相干扰，所以这个制作上，有时候你是整个音效，你下载下来。它似乎声音没有你想象中那么理想，也就是说它声音小声了一点，我就会按Shift键整个把它往上调，那这段音效伊的声就变大声。那同理Shift键压住往下，往下之下呢，我们再来听，它似乎就我把这个关掉，先听这一段就好。伊是因为后声就无去啊，那为什么会讲这个呢？因为当下你无小心爱饲着，搁规段拢无声，就甲淡掉。有时候要检查，因为可能是这条白线它居于比较下方我们就要把它调到正轨上，调到它的正轨来听看看，有没有下雨的声音就出来？今天教这个是。一些比较简单的音乐编辑的技巧啦，其实说穿了，在威力导演他其实还有另外一套的针对音效音乐在做编制的软体他还有那个软体那甚至我点了这一个音效好了，音乐也好，点进来威力工具里面，它有音讯速度，还有音讯倒播。什么叫音讯倒播？我以后找一个单元来让我们练习。你看人家那个电视的节目有时候有一句话他会一直讲，对不对？就可以用那个音讯倒播来设定它的控制它的点好，所以林林总总这边还有很多有关于音讯使用的功能那我们今天先来，我把后面切过去，你们就Shift键来按选看看，来按选看看。如果我按Shift键，它可以呢，在此整段它可以往上，有没有看到？它没有办法往下，因为一记了球，这个定点它已经在什么最下方，所以它没有办法再往下。那你看这一段就不一样，这一段呢，因为它中途它没有任何的一个
节点，对不对？它整段可以往上往下都没有问题的。有没有看到？好，所以这个在编排上应该这么讲好了，你港都粤语下载下来，可是它声音本身整首来讲，它似乎比较微弱，我会怎样归标爽往上提之下再来做编辑啊？这老师他应该等到变，就是像咱在做音频赶快，你要先有骨架，有骨架，你再去做细节。所以你这首音乐伊啊入来时阵，规首伊似乎比较声音比较小，我会用Shift键整首往上提。好，提上去以后，我再来做 Ctrl 键来编排细部啊。这边的话，我就会再按 Ctrl， 然后再来编排细部。这段是我整个往上提，让它声音变大声了，我再来做细节。好，再来做细节这样子，或往上。那如果是像这样子，它这边会怎样？我们来听看看哦。我把这个音乐关掉。要看这边，所以这个方式嘛，在做上呢，因为咱像你啊，现场收音收的不是很好，那我想要强化它的这个啾这个轻轨来的声音，那如果是声音小，似乎感觉它是不是远离了？声音大是它会比较近，这是我们的听力来讲的判别啦。你看，像这像车甲像走足远啊。你也把就开，你也感觉是这个轻轨已经走去啊，这个不是哦，一个还没来，对不对？所以这个音乐也好，或是音效的部分，你可以去玩一些魔术，这些技巧哈。那就是像我头讲的，伊收音收不好，咱马上用这个编辑，来继续来。有没有这样感觉？是会轻轨走了，可是它还没来耶。这边来了。这边它会变大声，这边慢慢变大声。好，以上就是我们在音轨上它有趣的地方哈。那在接下来我把混合特效讲完好了。像什么叫混合特效呢？一般来讲，我们拍起来的画面或是录影的影片，你似乎觉得它有点太过于平淡，我会用什么工具？里面有一个叫混合特效。这混合特效呢，我可以让它上面做一些注意哦。好，我们点进来，它这边是有一个免费范本。那免费范本呢，如果从这边点选比较快，它会引导你到滴滴，也就是威力导演它的特效的官网。这边点一下，以及压一的开开，而且直接就是在什么合成工具里面的，你看，它马上就是在这里了。好，那这边如果像我们在告示到这里啊，它没有这些特效，我们必须还是要登录你的账号。那登录完以后呢，你就可以去下载，不管是这一些混合特效也好，或是说呢，我们在此老师抓给你们的那个下雨啦的绚丽工坊也好，子母画面，还有所谓的特效工坊的这些功能。里面的样本怎么抓？好，你们从工具，先从这个来着手好了。工具的混合特效点进去，那当此画面出来，你把它点免费范本，这边有对不对？来再看。讲，老师今日我唔是要用混合特效，我是想要抓伊的
绚丽工坊的样本要怎？你就从绚丽工坊点进来，这边是不是也有一个免费范本？这个点进去，它会引导你到它绚丽工坊里面。你看绚丽是蓝色的，其他是黑色的，所以进来的话，哇，这些都可以，好精彩哦，可以下载下来使用诶。你有这等于是如虎添翼。你有不给之下呢，你面顶你也感觉伊似乎太过于平淡无奇。你边要加一个天，还是讲要加一寡星星有一种动态效果，基本上都是从这个免费范本去取的啦。好，那我们从混合特效里面，你点免费范本进去之前，老师有让你们申请一组滴滴的应该讲说威力导演的账号密码有没有带来？笔记本里面有写哈。如果没有忘记的人来登录以后，它有两种方式，一种你是可以用 Cyberlink 的账号登录，那另外一种你可以用你的 Facebook 登录也可以啊。用 Facebook 的账号密码登录也是很快的，点一下，那在此输入 FB 的账号密码，按登录，那我们就可以里面所有的特效都是免费的哦，那唔免钱的就会使去下载啊。好，我把画面切还给你们，让你们来登录一下哈。